用放屁声整蛊一下媳妇儿。媳妇儿别看了，睡觉呗。你要这样，我等一会儿再睡。好，那我也睡，我不等你了哈。好。纷争开始了。你放屁了？哦，那不能注意点嘛？知道了。知道了。你赶睡哈。咦，你咋又放屁的？你不出轨的，你放个屁你就不能掀开放嘛？我怕熏着你了吗？我这个吃东西，这不是熏的更人吗？这不是捂着的吗？我不知道不好气了。你知道啊？知道了。知道了。你放个屁都是烦你，就吃不掉呀。你吃。不可这样就了。吃。咦，给我吃的，你咋不能了是不是？别动，别动。你这不搞棍子来了？你让我拿纸扎裤兜子。这个不得了吗？你对人的眼泪了。你慌，别弄怕了，我给你拿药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知道了吗？拿来了，你还不出轨的呢？咦，这啥呀这是？咦，你别跟我手上了，你在那恶心。是的。咦，床上也是的。这些人给你玩，你给我滚！那你不出轨呀？纸咦，这那手上都是咦，你别找我呀！你把我手不玩上了呀！纸给我一。不给我！咦，你这不要脸脸的呀！你不能抢厕所里吗？这你。这纸给你。咦，手不管用，我你给我滚啊！哎呦我的妈！行了。我操！你这个人要都一点出息都没有。擦，吃路。你自己饿了自己吃，一点事都没有。我跟你说，下次你别给我睡光了，给你们出去。你看，我咋开始上火？